美国纽约米尔罗斯室内赛女子60米栏比赛中，来自巴哈马28岁名将查尔顿跑出 7.67 秒佳绩，这打破了该项目尘封16年的世界纪录。在下个月到来的世锦赛中，查尔顿必将成为最大的夺冠热门。当然，我们之所以关注这个项目，是因为跨栏人气明星吴艳妮也会参加，这也是吴艳妮在巴黎奥运会前最重要的赛事之一。虽然60米栏与100米栏还是不同，但称得上是在国际赛场寻找差距的一次关键比赛。吴艳妮目前到底什么水平？应该说，如果发挥出全力，在国际赛场还是有可能冲击决赛席位的。当然，吴艳妮的成绩与 7.67 秒相比差距太大了，所以她的目标应该定在8秒之内。吴艳妮60米栏在2023年初多次跑出8秒一级，期待他在冬训之后已经提升了硬实力，在国际赛场给外界带来惊喜。比赛将于3月初在英国格拉斯哥进行。